好，少珍早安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哦。没错，刚刚气象署在8点半的时候是针对这个画家沙台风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你可以看到它的结构其实非常扎实，因为现在的环境对它来说是有利于发展的，所以气象署是针对了像是巴士海峡，还有台湾的东南方海面呢，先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也就是说，沿海开始会有长浪出现了，尤其是今天下半天随着这个画家沙持续的朝台湾靠近，经过巴士海峡之后呢，不排除在今天早上的时候，这个画家沙就有机会增强为强度台风哦。我们看到这个台风消息，带您看到更清楚的资讯。现在画家沙是以时速大约6到14公里的速度呢，是持续朝西北西前进哦。那它的7级暴风半径呢，今天是已经增强来到280公里了，不排除在增强为强台之后会来到300公里，而10级暴风半径呢也增强到110到120公里。也就是说，它越靠近台湾就会发展的越来越大，持续的长胖长大，所以它的结构扎实，当然替台湾会带来非常强风豪雨的情况啊，尤其是它的暴风圈，像是它的这个外围环流不排除会笼罩到台湾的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。所以再一次提醒大家今天气象署在刚刚8点半的时候已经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，那不排除在今天它有机会在白天增强为强台，最快的时候会在今天的傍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而最快的时候会在明天大约晚上的时候就会触碰到陆地了。尤其是这个画家沙的暴风圈带来了非常强劲的雨势哦。我们看到未来的降雨趋势，就可以看到未来的雨势如何变化呢？礼拜天到礼拜一的清晨，外围环流先影响到台湾，所以在明天下半天就会开始出现一些降雨。礼拜一开始到礼拜二，就是距离台湾最靠近的时候，不排除在明天的晚上8点左右，暴风圈开始碰触到陆地，而尤其是东南部地区就会开始出现降雨哦。而且这个暴风圈的侵袭几率以中南部为主。南部地区像是台南、高雄还有屏东都有来到50%的几率，而另外像是恒春还有离岛的兰屿呢，都有超过80%的暴风侵袭几率啊。所以提醒观众朋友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礼拜一到礼拜二是这个画家沙最靠近台风的时候，预计会带来强风豪雨。礼拜三白天台风慢慢远离之后呢，雨势稍微趋缓，但是呢外围环流还是会带来一些降雨。我们透过影响时程带大家来看到。礼拜一的白天，台风慢慢靠近之后，明天晚上暴风圈触陆，风雨就会开始增强了，而且会有一些间歇大雨的情况发生。中南部地区要特别留意了，今天趁天气好的时候，赶快做好防台措施。而中半部地区还有北部地区呢，由于分风的关系，所以高温有机会来到36到37度，包括像是在今天下半天，也是中南部地区、北部地区也都是温度比较高的。而礼拜一之后呢，到礼拜二要慎防强风豪雨，尤其是这个画家沙影响台湾非常剧烈，所以风雨是相当的明显哦。再来未来一周，我们透过图表带大家来看到，礼拜天到礼拜一外围环流影响，那影响最剧烈画家沙台风影响台湾，礼拜一晚上到礼拜三呢，要全台各地都慎防强风豪雨，沿海的风浪有机会来到8到10级哦。礼拜三之后就会慢慢趋缓了。再次提醒大家，今天画家沙就有机会增强为强台，最快晚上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趁今天白天天气好，赶快做好防台措施喽。时间还给少珍。